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经科注》啊，807，第一行，叹彼佛刹。观彼殊胜刹，微妙难思议。功德普庄严，诸佛国难比。这首偈是赞叹西方极乐世界。我们看念老的注解啊。赞佛国土，极乐世界，各种万物，严净光丽，形色殊特，穷微极妙。这经文上说的，啊，其形色。形是形状，色是颜色，光是光明，啊，相貌、名数，啊，名字、数量，皆不可称数，啊，都说不尽。也无能勤辩，没有人有能力很清楚地将它辨别、啊、那么这就是所谓的不可思议的境界。盖彼土殊胜微妙，非言思所能及，故曰：观彼殊胜刹，微妙难思议。我们无法想象的，实在呢，因为它不是我们境界，我们从来没见到过。也没有听说过啊，宇宙之间两种暴徒，一种是心先识变，我们先前这个世界属于这一类的啊，心先识变，华严经上所说的唯心所现，唯识所变，啊，诸佛如来十宝图跟西方极乐世界，它只有心现，没有识变。啊，所以我们没见过，也没听说过。它是真的，不是假的。这个真是我们现在的标准。我们感觉的，我们现前这个世界是真的，极乐世界也是像这一样的真实。啊，极乐国土四倍啊，四土三倍九品，全是星星，没有识别啊。那换一句话说，凡圣土、方便土、
跟十报图没有差别。一切诸佛如来的十报图都是显现，没有差别。同居图就是六道轮回，方便图就是四圣法界，我们常讲的十法界。设法界有十变，这个里头有阿赖耶在里头，所以阿赖耶在里面，它就是属于一种波动现象，非常不稳定，刹那刹那都在起变化。这是极乐，不同于十方诸佛国土的地方。他们那边没有十变。也就是像相宗所说的，转识成智。十方诸佛刹土，转佛成智要靠自己修行功夫。靠自力，自力要转识成智，真不容易。那么西方极乐世界不靠自力，靠他力，他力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帮助我们转识成智。他用什么方法？用他无量界修行的功德，用他无界成就的48愿，这两种力量合在一起，就能帮助我们转识成智。我们自己并没有感觉，但确实是转了。虽然转了，自己还是要修，才能够彻底转过来。那么我们在那边进修，这又依靠什么？依靠阿弥陀佛每一天讲经教学，所以到那里确实去做学生，去学习，我们的功课不会间断，不会退转，每一天都有进步，所以那个地方叫极乐世界。天天有进步才快乐无比啊。没有进步就忧虑了，要退转的就起烦恼了。所以那边永远不会退转。进步有快慢不同，但是都在进步。没有一个是退转的。这个也是十方诸佛世界所没有的。极乐世界很多地方我们都应该向他学习。十方诸佛真的学阿弥陀佛。释迦牟尼佛是十方诸佛的一个代表。你看他在我们这个世间示现成道。成佛了，30岁。什么叫成佛呢？妄想、分别、执着，统统放下了，这就成佛。大乘教给我们设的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懂。放下见思烦恼，
华严经上说的执着啊，对于事出世间一切法不执着了，通通放下了，就证阿罗汉果。所以佛法这个门呐、啊，不一定要学的很多啊，练的很多啊，认识字不认识字没关系啊，就像《坛经》上面六祖所说的，啊，与这个没关系。与什么有关系呢？能不能放下，与这个有关系。啊，放下执着，证阿罗汉果。放下分别，你就是菩萨。放下起心动念，那就是无明，或者叫妄想啊。起心动念这个东西放下，就成佛了。在我们的经题上，阿罗汉证得清净心，菩萨证得平等心，佛所证得的是大觉，无量觉。所以经题上清净平等觉啊，把大乘修学这三个目标通通显示出来了啊。所以我们修行要修的是什么，自己一定要知道啊。我们修清净心，按部就班，因为三种同时放下我们办不到啊，办不到呢一个一个来啊。先不执着，清净心现前，清净心就生智慧，不生烦恼啊。再进一步放下分别，分别是见思烦，这个是尘沙烦恼啊。尘沙是形容我们分别无量无边，不分别了，放下了，这就成菩萨了啊。最后把妄想放下，妄想起心动念，不起心不动念，就成佛了。在这个境界，生与土都是法性，那就是心性没有实变。啊，心性的境界它没有变化啊，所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它是化身，它不是胎身，不像我们这边生下来啊很小慢慢长大，它不是的，它是化身啊。到那边生到极乐世界，他的身相就跟阿弥陀佛完全一样，一样高大啊，一样是真金色身，一样具足无量相好，寿命很长，永远不变啊。也就是极乐世界的人没有衰相，没有老相，没有啊。换一句话说，生老病死在极乐世界你都见不到，
那个地方通通没有。啊，不但没有这个现象，连这个名词都没有。啊，这极乐世界殊胜呐，人是法性身，那居住的环境呢？法性土。啊，法性土就也是自性变现的，心现的，没有实变。啊，所以环境里面你也看不出生住异灭。啊，看到这个树苗长起来，极乐世界没有，你看就大树，没有看到树苗慢慢长大的。它没有变化，山河大地决定没有成住坏空，成住坏空，我们是讲灾难的，极乐世界没有啊。啊，这就是他的刹土殊胜，微妙难思议。啊，微是精微，妙是奥妙。啊，只能用这个来形容它。难思是不可思议，我们无法想象。啊，在我们这个世界，一定要修行到一定的程度。啊，中国大乘禅宗所说的明心见性，教下所讲的大开圆解，净土里面所讲的理一心不乱，这个境界就现前了。啊，法性生，法性土就现前了。啊，所以现前我们的相不能跟极乐世界比，为什么？极乐世界有阿弥陀佛48愿的价值，我们这个世界没有。啊，虽然也是法性身，也是法性土，跟极乐世界的法性身土相比啊，还要逊色一些，没有那么圆满。所以底下两句说得好啊，功德普庄严，普是普遍平等，啊，身相是一样的，好像跟阿弥陀佛一个模子造出来的。我们到极乐世界怎么能认识哪个是阿弥陀佛啊，哪个是十方世界去往生的？真的，我们凡夫啊，没有办法辨别。但是他们很清楚，他们个个有智慧，有神通，啊，完全明了，绝对不会把人认错。西方极乐世界成就到现在已经有十劫了，十劫是很长的时间，啊，那我们在过去十劫当中都在六道轮回啊，不知道轮回多少遍了，不仅在娑婆世界，也可能呢流到他方世界去了。啊，他方世界也不出六道轮回。
到他方世界的六道轮回去了。啊，如果他方世界消失了，世界有成住坏空，又会回来了，总是离不开六道。那世界当中跟我们有关系的人，父母、兄弟、姐妹、妻子、儿女、家亲眷属，不知道有多少人啊！这些人里头，肯定有与佛有缘的人，念佛往生净土了。他们在净土能看到我们，我们不知道他们存在。如果一往生到极乐世界了，那就都碰到了，都认识，都知道过去生中我们的关系。这关系里头有善缘，有恶缘，但是到极乐世界去了，善缘恶缘都一笔勾销。总是有缘人有佛缘的，所以往生到极乐世界不会寂寞，那个世界里头的熟人呢，比地球上多多得太多了那才真正叫落叶归根呢，回到老家了。所以我们了解这些事实真相，就巴不得赶快回去。太殊胜了，太难得了。注解里头说，种种庄严，如一法具。这是往生论上天亲菩萨所说的种种庄严从哪里来的全都融入一法具，这一法具叫清净具，所以清净这两个字重要了说的粗一点呢，就是全从清净心里面流出来的清净心里头没有善恶有善有恶就不清净了清净心是自信，六祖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第一句话就是：“何其自信，本自清净。”这一句话比什么都重要。我们修行就从这个地方入门。首先得清净心，清净心在提升是平等心。平等心在提升，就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这里用一个觉字来代表。那清净具呢，就是真实智慧呀，无为法身，这叫真正清净。真实智慧不是学来的，是自信里头本有的。无为法身都是本有的，只要你见性，全都恢复了。世尊在《华严经》上说过，一切众生
借由如来智慧德相，啊，跟如来完全相同，完全平等，啊，如来的智慧德相，德能相好，通通是自性本有的，不是从外来的。啊，只要你明心见性，回归自性，全都得到了。啊，不是学的。所以开悟之后，确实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啊，极乐一真，一报是国土，是环境；正报就是身体。狭义的说法是自己的身体，正报只是指自己，别人呢？别人是我的医报，人事环境，花草树木、山河大地，是物质环境。啊，这是狭义的说法。广义的说法呢，有情众生叫正报，无情叫异报。啊，树木花草、山河大地，异报。所有一切人都可以算正报，这广义的说法。啊，无论是依报正报，你看习是真实相功德之所庄严，平等普现，啊，极乐世界的依报正报就通通说尽了，都是实相功德。实相是真相，真相就是自性。啊，释迦牟尼佛也常用法性两个字来代表。啊，自性就是法性，法性就是实相，实相就是法性。啊，那么换一句话说，这是自性功德之所转移，自性功德变现出来的境界，啊，平等普现，啊，极乐世界真平等，啊，连往生的这些人身相都跟阿弥陀佛一样，这平等的，没有两样。啊，四十八愿里面我们读过了，佛为什么要发这个愿？这是他出家的时候名号叫法藏比丘，参访诸佛刹土，考察了，调查研究啊，用了五届的时间，看到许多佛刹里面人的身相不一样，引起烦恼。啊，身相好的人起傲慢，
傲慢是烦恼。身相差一点的人，其自卑感啊，觉得不如别人，也生烦恼。啊，法藏比丘慈悲也，一心一意念住，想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这就是苦啊。那怎么办呢？最好心相貌大家都一样，这个烦恼就没有了。所以他就这样子发这个愿，将来他见的世界，往生到这个世界的人，相貌完全相同，啊，体质也一样，啊，个个人都是子母真心色身，啊，世尊在《观经》里面告诉我们。阿弥陀佛的身相有84000相，每一个相有84000随行好，每一个好都放光明，84000光明。普照法界，利益众生呐！啊，那我们就知道啊，每一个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都有这样的相好。啊，极乐世界成为一个相好平等的世界。原因是这么来的啊，这真正是弥陀无尽的慈悲也啊，能想出这么个好方法啊，佛佛道同，成了佛智慧德相神通道理完全相同啊，只是诸佛如来在因地没想到，阿弥陀佛想到了。那么诸佛要不要跟阿弥陀佛跟进呢？哎，你有我也有，可不可以呢？可以，但是他不做，为什么？他已经不动心，不起心，不动念了。阿弥陀佛已经做了，很好了。那难度的众生，烦恼重的，业障深的，怎么办呢？通通送到极乐世界去。啊，都交给阿弥陀佛去度去，叫佛佛道同啊！啊，不要说到佛的境界，化身菩萨就没有嫉妒心了。啊，都能够修随喜功德，所以弥陀既然做了好。84000法门不容易修啊，啊，净土容易啊，啊，84000法门你不能修，你不能成就，佛就劝你念佛求生极乐世界，去亲近阿弥陀佛，这就全都度了。
所以诸佛不用再麻烦了。啊，极乐世界多大？一切诸佛刹土都是有量的，只有极乐世界是无量的。为什么？发心，发心无量。中国古人有两句话形容它：其大无外，其小无内。他在哪里？他遍法界虚空界，一切时一切处，他通通都在。啊，都在。我们为什么见不到？用现在科学家的话来说，它是高维次的空间，我们是三维次的空间，我们见不到。它能见到我们，我们见不到它。啊，这就是平等普贤，功德普庄严，如是妙土，如经云，超于十方一切世界。啊，十方一切诸佛世界都不能跟阿弥陀佛相比。啊，显出他无比的殊胜庄严。啊，这种殊胜庄严的道理一定要懂，要清楚。他是参观考察一切诸佛刹土，诸佛刹土里面的优点、好的地方，他全部采取。诸佛刹土里面一些不善，即使丝毫不善，他都不要。所以极乐世界是集一切诸佛刹土真善美好之大乘。这个我们要学，啊，他的好不是凭空想象的，不是啊，实地上去考察，啊，这是非常合乎科学逻辑的。我们想做一个好人，我们留意观察一切人，这个人他有好处，想一想我有没有？没有，赶快学他，有好好的保持。这个有人有很多缺点，反省我有没有？要有，赶快改正。啊，没有很好，不要有这个不好的行为。啊，这样我们变成人中最好的人。每一个人都是我的老师。《论语》里面说孔子的话：“三人行，必有我师。”这是个比喻。三人行，有自己一个，另外有两个，一个善人，一个不善人。
善人学他的善处。啊，不善人呢，我用他来做一个标准。我有这种不善，赶快把它改过来。所以善不善都是我的老师。啊，夫子这一句话的意思跟阿弥陀佛在做比丘的时候修行完全相同啊。他的愿大了，不但我做我自己要成为佛中最好的一个榜样啊，我将来的道场也要给十方诸佛道场做最好榜样。他做到了。啊，五戒这么长的时间，精进不懈，勇猛修持，功德成就了。啊，极乐世界是这么来的。所以如是妙土如经云，超于十方一切世界。啊，经文里头诸佛国难比，比不上啊。啊，我们要把这些原因搞清楚搞明白。啊，向阿弥陀佛学习，真正成佛之道啊！啊，所以这部经宝典呢，我们自己做人，向他学习。人中之好人，我们家庭向他学习，我们家庭的美满，家庭的幸福快乐。是全世界所有家庭最好的家庭。啊，我们这一生所经营的事业，向阿弥陀佛学习，你就变成事业当中第一家。啊，你居住的地方、城市、居住的国家、居住的世界，向阿弥陀佛学习都变成第一。啊，这些明白了，就晓得这部书的价值。这一部书是宝啊。啊，得到了好好学习，能带给我们无比殊胜的功德利益。再看下面一段，应发无上心，愿速成菩提。见到极乐世界一真庄严，太好了，我要发心到那里去。啊，去学习，终极的目标去成佛。啊，愿速成菩提就是成佛。很快就能成就啊，这个不可思议。请看念老的注解，赞是前面的赞叹，赞叹佛的名号，
赞叹阿弥陀佛教学的环境，啊，这样感动人发心了。应发无上心，愿速成菩提。十方菩萨见到西方极乐世界庄严清净，超于十方，佛号功德。啊，这个修行的方法非常简单，只要真心，真正想去，肯念这句佛号，就成功了。啊，所以看到这些事实真相啊，都发现了，发大心，这个大心就是求生极乐世界。希望速成菩提，愿即成佛，也成就如是刹土。啊，我到西方极乐世界，将来成佛了。我成的佛像阿弥陀佛，我成佛度化众生的这个道场像极乐世界。换一句话说，完全向极乐世界学习。如维摩经云：“一住净国严师至寺，成即佛土。”啊，这一句话，实际上是维摩居士赞叹阿弥陀佛的，因为只有阿弥陀佛干这种事情。啊，以在此地当用讲，就是他运用设法一切诸佛的净国、清净国土、庄严的寺，成就自己的佛土。啊，设防一切刹土里的美好的众生都喜欢的，他全都要；不好的全都不要。啊，我们这个世界人都是执着身是自己，从这里开始就生起自私自利，就生起贪嗔痴慢疑，啊，就生起竞争斗争这种恶念，啊，损人利己，这些不好的极乐世界全没有。不但没有这些事实，连这些名字都没有。我们这里讲贪嗔痴，大家都懂；极乐世界讲贪嗔痴，没人懂。他们心里头没有这种念头，极乐世界看不到贪嗔痴慢的事情。啊，所以《维摩经》上有这么两句话了：“应能如是嫉妒，尽未来际。”这是说菩萨这些文明见到西方极乐世界。
啊，我们是听阿弥陀佛说法，读到这部经典，从经典当中看到极乐世界，我们对释迦牟尼佛有信心，一点不怀疑，释迦牟尼佛所说的决定是真实的，啊，他不会用妄语欺骗我。啊，所以这些菩萨文明见到净土就发心了，啊，这一发心就求往生，希望将来成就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啊，他太殊胜了，啊，我们说心细想得周到，做得周到，成就不可思议功德，就是极乐世界。我们看底下一段经文：佛光一种，啊，这佛光，光利益大众。这有两段，第一段弥陀放光，应是无量寿，微笑显见容，光明从口出，遍照十方空，回光环绕佛，三匝从点入。这是这些菩萨们赞佛就有感应了，感佛赞佛见察，啊，见到佛察，见到佛，啊，应是应是感应了，众生有感了，佛就有应了。啊，我们看注解，又闻显感应道交，如来放光加持啊！啊，宋译本里面曰：“二十，彼佛无量寿。”化道他方菩萨心，密用神通化大光，其光呢从彼灭门出。故知无量尊呢，就是无量寿佛。啊，宋译本的原文是尔时，这个地方讲应时是一个意思，啊，感应的时候，前面菩萨有感，佛立刻就有应，啊，无量寿佛化道他方菩萨心呐，化是教化，导是引导，啊，他方菩萨，啊，用什么方法呢？密用。他没有说法，他用放光，啊，用神通化大光，
啊，神通啊，显他的光明。这个光从面门出的，这个经上是从口出的。这两种译本不说法不相同啊，所以这个本子讲无量尊，就是宋译本里面的无量寿佛啊，阿弥陀佛，微笑显现中。啊，佛的像，金色身，这个金色在此地，要注意，不一定是指黄金这个颜色。啊，金表什么意思呢？金表不变。你看五经里头，金银铜铁锡啊，诸位都知道容易氧化，但是金不被氧化啊，金的颜色永远不变，所以金就变人被人看得特别尊贵了啊，它不变，其他的都会变，那时间放长久了变色。啊，那么这个地方的金，在大乘里面的表法，永恒不变。佛现出微笑，会所曰：“应是，应菩萨发愿之时啊！菩萨心里才发愿，佛就知道了。信孝是受记之相。”啊，非常欣慰，非常欢喜，笑容满面。如来常住三昧，将于说法，安详而动，故佛心湛然，无喜无忧啊。啊，所以佛的相貌永远是清净、平等觉的。啊，心是定的，湛然是现容，像水，很干净，没有波动。静止的状态，这叫湛然啊！不但没有忧喜，连起心动念都没有啊！这是真心，有忧有喜是妄心。啊，心里面妄想多，杂念多，很容易受外面境界影响，全是妄心。啊，要知道真心不动，学佛最重要的、最关键的，就是叫你常住真心，别住在妄心上。那为什么住在真心上？那就是佛。
住在妄心上就是凡夫，凡圣差别就在此地。说若将受记时呢，显心效。啊，佛有效的时候，什么时候？庆祝众生，庆祝这些菩萨，哎，他们快要成佛了。啊，这个时候欢喜。舌相薄净，如赤铜色。啊，舌上啊有五化，如英文。笑时动舌，出五色光明。啊，五色光明像彩虹一样啊。啊，这个代表什么？代表圆满的光明。啊，现在学科学知道啊，光是有颜色的。啊，太阳光在风光镜里面显出了七色。啊，七色混合起来变成光色，变成光明。啊，那么佛的舌上有五化，代表五色。佛的舌相不清净，啊，他舌头吐出来，能够把整个面孔遮住。啊，佛告诉我，这三十二相广长舌相，这个相怎么修来的？生生世世不妄语。啊，经上告诉我们，如果一个人三世不妄语，他的舌头可以舔到鼻子、鼻尖。啊，要三世不妄语。那佛的舌相可以遮到面孔，说明佛生生世世不妄语。啊，释迦牟尼佛对一些外道说法的时候，这些外道不相信，佛就把舌相吐出来，告诉大家，这是生生世世不妄语的相，你们信不信？这大家就服了。啊，诸佛菩萨的言语永远是诚实的，不犯四过。这四种过失：妄语、两舌、绮语、我口。啊，佛在日常生活呢，决定没有。这都是我们要学的地方啊！啊，学佛深，不杀生，不偷盗。不歇心，学佛的身，学佛的口，学佛的意，佛的意不贪不嗔不痴，也就是说，摄善业道啊，佛是圆满的落实了。
生生世世都是这么做，怎么会欺骗人呢？怎么可能去伤害众生呢？这不可能的。下面宝积经云：“诸佛常法。”这是一切诸佛如来教学的时候常用的方法。若受地狱众生即时，二十光明呢，两足下没。这是说佛放光，光从什么地方出来的也不一定。光从哪里摸也不一定。这个地方说的光明从口出，绕三匝之后从顶，从头顶入了，这表示顶法。如果为地狱众生受记呢，那个光明从两足下面没了。若知乃至若受菩提记，二十光明呢，从顶上没。这是让我们看到佛给这些菩萨受记。受什么样的戒？受成佛之戒。这个光一定是从头顶入的，为一本，是放光之因。佛为什么放光？盖为当受菩提戒。是为这些菩萨受成佛之际，家乡所业证明受记，表的时机。这个表啊，就是时机成熟了。所以，心消口出。先还从顶入者，表图言说为五受至极法身之极。这个地方没有说为人，没有说为菩萨，他说为五。如果说为人，设法界里头只有人道，其他九法界就没有。如果说菩萨，设法界里头只有讲菩萨道，其他道没有。那一个悟呢，这个范围就大了，设法界全可以称为悟。也就是说受记的时候，十法界众生统统有，普遍受记啊。这个意思很深很广。其因是菩萨，因为只有菩萨知道名号功德不可思议，
只有菩萨知道西方极乐世界殊胜庄严不可思议。那个世界是俗成佛道的修学道场啊，快速成就道场，这个太难得了。所以感得如来为一切众生受记，为什么呢？这个法门一切众生都有份，阿弥陀佛所接引的人最上面有等觉菩萨，最下面有无间地狱，说明佛没有不摄受的啊。我们在前面经文读过了，世间善法，所有一切世间善都可以把这些善行，你的善心善行回向求生净土，这个不得了啊！不是学佛的人也行。你有实相，临命终时，你遇到善友，劝你念佛往生极乐世界，把你这一生善行回向，你决定能生。啊，这是受善的，那造恶的呢？无逆受恶，回谤佛法，谤法的。我们在前面读到善导大师的开始，这些造作恶业众生，只要临命终前肯认错啊，承认自己错了，忏悔，后不再造啊，真正从内心里的忏悔，念佛求生净土，阿弥陀佛也摄受。这就是此地所说的为无受至极发生之际，啊，意为佛正为大众受记，时机成熟，故现微笑啊。啊，佛这个境界广大没有边际，啊，遍放光明从口而出，遍照十方，光回绕佛三中，光回在绕佛三匝，从佛顶啊入佛顶中，此表为众生所受之际，为至极发生之际，就是究竟果觉之际。这个究竟果觉成佛了啊，那么这个极，换一句话说，一切众生本来成佛，这个话是真的。啊，只是你现在迷惑，
你现在没有回头啊，你一定要晓得你本来是佛。啊，我们每个同学都要知道自己本来是佛，跟阿弥陀佛没两样。现在为什么变成这样？迷了，迷了什么？迷了真心，迷了真心，现在全用妄心。啊，真心在不在？在。真心不生不灭，真心不来不去，真心永远在。妄心有来有去，有生有灭。所以，根性立的人，一听这个话，他立刻回头，他就成佛了。啊，慧能大师怎么开悟的？五祖讲《金刚经》。讲到这一句话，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就把它调动了。他就在第一句话里头就突然开悟了。啊，把妄想分别执着一下就放下了。这叫顿舍。啊，妄想分别执着同时放下。一念之间就放下。这一放下就成佛了。五祖仁和尚将衣钵就传给他了，承认他禅宗第六代祖师。啊，不认识字，没念过书。在五祖道场住八个月，讲堂没去过，禅堂也没去过，啊，他住的地方是厨房，舂米劈柴的地方，在那里做义工啊。我们知道，当年五祖道场里面的住众超过1000人呢，每一天那么多人吃饭，啊，舂米劈柴的人，我相信也有10几20个人，要不然照顾不了这么大道场。他是义工之一了，啊，五祖传法给他没有别的，就是他能放得下。那佛在此地放光，如果懂得放光的意思，一时顿时。这个人不就马上成佛了吗？不能够顿舍一切，能够顿舍见思烦恼，啊，就执着，与世出世间一切法不再执着了，他就证阿罗汉了，不再分别了，他就是菩萨了。不起心不动念，他就成佛了，这妙不可言的。啊，佛门里面修行正果，不一定说你学了多少经典呢，啊，你通了多少，不是这个，与这个不相干的。啊，可是真正悟了之后。
全通了。啊，我们在《坛经》里面看到，慧能大师接受五祖传给他的衣钵，他只有24岁。啊，五祖怕人家嫉妒伤害他，叫他赶快躲藏起来，不要让人知道。啊，他藏在一个猎人队里头，打猎的人替猎人煮饭。啊，照顾猎人的生活起居，他干这工作干了15年了。等待机缘成熟，这个15年是他真修啊。啊，他在逃难的途中遇到无尽藏比丘尼的出家女众，受持《大涅槃经》，就是依照《大涅槃经》修行，每一天读诵。啊，他念经，能大师在旁边听他念，等他念完了，不念了。能大师就给他讲，你刚才念那段经当中讲的是什么道理，讲给他听。这比丘尼大吃一惊，哎，他怎么讲的这么好，讲的这么清楚啊，捧着经典向他请教，他说我不认识字，他不认识字怎么能讲的这么好，他说这个与认字不认字没关系啊，开悟。一看就懂了，一听就懂了，不需要学的，这真的不是假的，而且不需要全听全看，听一段，整个意思都知道。啊，最明显的就是发达禅师。啊，这个人一生受持《法华经》。法华经读了3000多遍。啊，法华是大经，分量很大。一遍至少是一天。啊，这一遍念下来应该要7-8个小时。啊，那么实际3000多遍10年。他到曹溪向六祖请教，啊，六祖说，这个经我没听过，你既然念得这么熟，你念给我听，《法华经》28品。他念到第2品，方便品。能大师就行了，不必念了，我全知道了。讲给他听，他开悟了。啊，不必念很多，念一点点他就知道了，全知道了。这就是一经通啊，一切经都通了。啊，这个六祖是在《金刚经》上开悟的，《金刚经》也没有听完全。五祖给他讲《金刚经》，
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你看看这个经文，大概四分之一，他就明白了，后头不要讲了。凭什么？凭的是真诚心。啊，我说过，慧能大师具足对佛、对经、对教、对老师、对一切众生，万分诚敬，所以他得万分利益。就这么个道理啊。印光大师告诉我们，一分诚敬得一分利益，十分诚敬得十分利益。这个人圆满的诚敬，他得的是圆满利益。啊，不诚不敬，佛天天来教你，你天天听他讲经，听他说法，一句都没听懂。还是凡夫啊。啊，为什么呢？用妄心，不用真心。六道众生，哪个不是用妄心？不用妄心的人，他就超越六道了，不在六道里头啊！啊，证得阿罗汉的人，不用妄心，他就离开六道轮回了。身心之道，大乘佛法，端在用心。你用的是什么心？啊，那么这些菩萨，经上所说的都不是普通菩萨，全都是法身菩萨。他们知道名号功德，他们知道极乐世界一真庄严，他们能赞叹，能给阿弥陀佛感应道交。啊，阿弥陀佛放光给大家受记。啊，念老底下又借了往昔书，这是一位日本法师的无量寿经注解，啊，这里面说光明照十方，还入如来顶者，一华严表受菩萨成佛记也。这讲得很明白很清楚，讲得没错。啊，加强书里面所说的
为众所受之记，为至极发生之际。啊，现在我们看望西斯的注解，啊，是受菩萨成佛之际。我们再看下面这段，会众互请，这稀有难逢啊！菩萨见此光啊，即真不退位，实会一切众啊，互请生欢喜。这个地方的不退位，就是阿惟越智菩萨啊，正三种不退呀、啊。我们看注解，大众正不退位，皆大欢喜。啊，学位也得到了，下面与会大众。善根成熟，见佛此光明，即真不退位。但不必说法，佛一放光，大家就开悟了。不退者，不退转者六尘，即阿惟越智菩萨。啊，这不是佛加持的。这是自己证得的，没有证得之前是阿弥陀佛加持啊，也是阿惟越智菩萨啊，不是你亲证的，虽不是亲证，是佛加持，但是它管用啊，绝不是虚名，它起作用啊，这个作用是能治十方世界，与一切有缘众生感应道交。啊，起这个作用，众生有感，你就能帮助他。应以什么身得度，你就能现什么身。去教化他啊，应以佛身得度，你就能现佛身啊，应以菩萨身得度，你就现菩萨身。像普门品里头，观世音菩萨三十二应，你有这个能力 啊这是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你就有这个能力啊，何况这个地方，这是你自己亲证的。啊，见佛光开悟了。啊，是故，实会一切众，当时法会里头啊，一切大众互相庆祝，生欢喜啊！会中诸菩萨，你看见此瑞相，智蒙受记，佛现真不退，故互相庆慰，莫不欢喜。啊，《加强书》也有这一句。人天至相而欢喜啊，这个相就是放光，佛放佛放光，如宋一月啊，宋一的原本这么个说法，实会一切诸众生尽叹佛光未曾有啊，
尽是恭敬，赞是赞叹。啊，这个佛光过去没见过，个个具发菩提心，愿处尘劳登彼岸。啊，见这个光明，真正发心。那我们知道偶一大师在要解里说过，能不能往生全在菩提心。啊，往生到极乐世界，四徒三品的三辈九品的位次，那是念佛功夫高下。啊，这个意思在此地说，见光发心决定往生，往生就决定成佛，含着这个意思在里头啊。啊，底下一段，本师赞弥陀。啊，这个两句经文，释迦牟尼佛赞叹阿弥陀佛，佛语凡雷震，霸音长妙声。佛语，阿弥陀佛没说话了，只放光啊！啊，放光之后随即说法，所以底下有这一句“八音长妙声”。如果没有说法，没有说法，就不会有这一句。啊，那么这一边前面经文，当时佛微笑现见容，光明从口出，没有提到说法，光从口出，从顶入，啊，这个光遍照十方，啊，然后绕回来从顶入。那这个地方有这一句呢，说明光从顶入之后有说法。此佛子乃阿弥陀佛也。啊，佛语，阿弥陀佛。佛音清净，故曰梵音，又如梵天王，故曰梵音。佛第三义，总不离清净，天亲菩萨的往生论，为我们介绍阿弥陀佛清净庄严，依报就是国土，西方极乐世界，说了十七种。啊，正报，
对阿弥陀佛说了八种，往生到极乐世界的菩萨说了四种，总共29种清净庄严。皆是从弥陀清净心中流出。清净心是真心，就是六祖给我们说的，何其自信，本自清净，就从这个清净里头流出来的。所以清净是一切庄严的大根大本啊，凡是清净的意思。所以称为梵音，又如同梵天王、初禅天地天主因身清净的，所以称为梵音。知足论语，如梵天王无中生从口出。大乘教里头也常常用五种天，这个五种梵天王的声音来赞叹佛陀。第一个呢，甚深如雷，像雷一样的音声。第二，清澈远闻，闻者悦漏，声音清澈，很远的地方都能听到，听到的人都生欢喜心，这是第二种。第三种呢，入心静安，听到法音，自然升起恭敬心，升起欢喜心，叫爱心。第四，地了义解，地是实实在在的，明了就是真的明白了，听明白了，容易理解，不是很深，不是难懂。五者呢，听者无厌，无论是音声，无论是内容，叫人听不厌，越听越欢喜。这是梵天王的五种声。雷震呢，语也是比喻，家乡俗语，震雷能撼动五行。譬如说法，皆能动无名之事，它有巨大的能量，能够让这一切动物合动无情，听到这个雷打雷的声音，我们是惊动了，这个时候很容易就注意力集中了，妄念杂念呢放下了，
啊，这是真理。譬如说法，能动无明之时。啊，佛说法，能破无明。啊，要如同闻到雷这样的声音。打雷的声音我们听过啊，确实在这一刹那当中，妄想杂念都忘记掉了啊，被这个雷声震动。佛说法的音声像雷震啊，我们集中注意力，就像起心论里面所要求的，不执着言说相，不执着名字相，不执着心缘相。这就是一心专注啊，真能把佛说的听懂了。这个听懂了，开悟了。啊，这就是动无明之时啊。啊，你开悟了。又静言疏语，正发雷者，这是讲说法。法无碍智，化众生也。啊，佛的法了，是无障碍的智慧，能化众生。啊，唐乙的本子里面，正大法雷，开悟一切。啊，这个一切是指一切众生。综上注解，上面举了几种，啊，祖师大德的注解，为弥陀说法音声如梵天王。演说法要如大雷震，开悟大众。此乃本师赞阿弥陀佛之语。这释迦牟尼佛对阿弥陀佛放光说法的赞叹。啊，确实。能教大众开悟，众生在六道里头昏迷，头脑不清醒呐，啊，听闻佛法，佛法闻所未闻，从来没听说过。善根成熟的时候，最初这一天呢，感到非常惊讶。啊，这个惊讶呢，就是震动啊！啊，往往从这个震动啊，人就。把他醒过来了。那佛经每一部经里头，
啊，像这种雷音，总有好几处啊。我们迷得太深了，迷的时间太久了，虽然读经、听经，依然不能开悟，甚至没听懂，有的时候听错意思，用自己的意思来解释佛经，错了。这就是起心论里面说，你着了心原相，用自己的意思来解释，必须不用自己解释，就用自己的真诚心去听、去看、会觉悟，不定在哪一句，豁然大悟。大彻大悟难呢，小悟多，真有悟处啊。即小悟就成大悟，天天学，天天在研究，天天有悟处，或者两三天有悟处。累积个两年三年，就变成大悟。大悟累积个几年，真的就彻悟了。像这种方法开悟的人很多。我们看禅宗，五灯会员，1700条公案，就太多太多，是这种情形。顿时顿悟的人少。真正顿时顿悟，大概在中国就慧能大师一个。慧能大师以前没有看到一个，慧能大师以后一直到今天也没有再看到一个。眼下彻底。学经教、参禅，3-5年开悟的有，6-7年开悟的有，10几年、20几年、30几年开悟的也有。只要开悟，境界都相同，没有两样。只是一时顿悟的非常稀少。佛法里称为上上根人。这个很少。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为我们示现，是顿时顿悟。他在菩提树下入定，夜读明心。大彻大悟，这个跟六祖慧能相同。那么释迦佛是见性，见到明心，见相开悟的。慧能大师是听讲《金刚经》开悟。就在一句经文上，应无所住而生其心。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此地。